顯赫嘅成就得嚟不易，更應該悉心守護。保誠信守明天多元貨幣保險計劃提供高潛在回報，為家族財富奠定堅實根基，仲幫你佈局全球，靈活將豐盛財富跨代傳承，令佢哋嘅世界放大，實現光輝願景。見證住世界多變嘅企業家 Jimmy， 一直心繫仔仔 Daniel 同太太 Sandy 嘅未來。無論去到邊度，佢都希望仔仔將來生活無憂，可以放膽追夢，做中意做嘅事。亦想為太太建立穩健財富，維持優質生活，所以投保保誠信守明天多元貨幣保險計劃。完成供款後 ，Jimmy 運用開支散業選項，將保單分拆成3等份，為家人訂立個人化嘅財富傳承方案。為咗保障仔仔將來嘅生活 ，Jimmy 委任 Daniel 為第一份保單嘅受益人，並運用市場首創嘅自主傳承身故賠償支付選擇。預先幫 Daniel 安排點樣收取身故賠償。佢想仔仔喺自己離世後，先以每月分期形式收取20年金額，仲為 Daniel 選擇好人生事件。當 Daniel 一到65歲，就可以一筆過攞到身故賠償餘額，咁就可以確保仔仔有固定金額，長期保持財務穩健去過優質生活。Jimmy 透過第2份保單，委任 Daniel 為後續持有人同後備受保人。等佢可以接管保單，為延續恆久家族財富鋪路。家族有腦退化病史嘅 Jimmy 明白照顧患者並唔容易，所以委任 Sandy 為第3份保單嘅後續持有人同後備受保人。仲透過計劃特設嘅無行為能力選項保單權益轉讓，委任 Sandy 為指定持有人。當 Jimmy 無行為能力時，太太都可以接管保單，為家人建立安全網。Daniel 25歲，想自由追夢，為咗令佢唔使擔心生活開支 ，Jimmy 運用市場首創嘅自主入息選項，喺 Daniel 大學畢業後第1年俾3萬美元仔仔，並因應通脹每年增加3%。咁 Daniel 喺未來26年就有現金流作後盾，全心發展事業。71歲時 ，Jimmy 因腦退化症而失去行為能力 ，Sandy 成為保單新持有人。令保單無間延續。呢個時候，第3份保單嘅預期非保證總現金價值已超過160萬美元。Sandy 可以提取保單價值去照顧 Jimmy， 同時維持自己嘅優質生活。Jimmy 喺86歲不幸離世。第1份保單 ，Daniel 每月可以攞到9126美元嘅身故賠償，確保有固定收入作為家庭開支。15年後，Daniel 達到65歲嘅指定人生事件，連埋累積利息，可以一筆過攞到剩低嘅身故賠償。透過自主傳承，15年嚟一共得到約240萬美元，加埋之前自主入息選項得到嘅收入，保單回報約為已繳總保費嘅3倍。同時 ，Daniel 接管第2份保單，令財富繼續無間增長。而 Daniel 亦明白爸爸想將家族財富世代傳承。所以佢之後再委任仔仔 Ethan 做後續持有人同後備受保人，代代相傳。Ethan 喺爸爸80歲離世後接管第2份保單，預期非保證總現金價值已近2900萬美元，約已繳總保費嘅24倍，創造豐盛財富。唔計之前攞咗嘅入息，3份保單嘅價值加埋已超過3300萬美元，約為已繳總保費嘅28倍。用心聆聽，守護傳承，保誠信守明天多元貨幣保險計劃，幫你靈活傳承豐盛財富，成就家族世代繁盛。